市府的卫生局同仁哈，他真的非常的辛苦。下午5:43主动询问我们是否能够帮忙施打疫苗，主动能够在左边哈，第九页左边的图大家有框起来哈。那之后我们就听到通道看到很多的对话的这个通话，对不对？大家都有看到。所以我们有说几点前要打完吗？他说当天晚上12:00之前要打完，所以我们就说我们赶紧联系相关的人员来施打。所以我们最后跟他请领了5瓶，就是6月8号的最后5瓶。所以他就说我们要赶紧去联系，那时候已经是6月8号的下午6:00的时间哈。然后我们也派人去拿，他下面有提到哈，可能大家要看手上的资料，他跟我们说辛苦了，谢谢帮忙，我们帮他施打是及时雨，及时雨啊，及时雨。再来，当天晚上我们去领疫苗，我们就说去了，在路上了，在路上了。然后这边他有说，这个我们告诉他，我们晚上8:30会开始施打，晚上10:00会上床完成，这个都有按照他的规定，希望能够施打完成。他就说他先拨补了哈，就这5瓶是最后拨补的这个状况。能够再来附件第11页，所以还有需要吗？这个地方他先通过了一个通话哈，这个通话是在晚上的8:41的时候询问我们说，你们还可以再帮忙打20瓶疫苗吗？再帮忙打20瓶吗？那这个是天话了。那我们的人员跟他说要询问我哈，所以我们就做过了一些讨论。那有鉴于当天已经是晚上8:40了哈，所以他这边有提到，所以你们还有需要吗？这边有说给我5分钟，院长再确认。然后我们就有问他说，如果今天不行了，明天还可以打吗？他那个市府卫生局的人回答我们，一定要今天，拜托，不然我们就惨了。不然我们就惨了哈。为什么惨了呢？因为市长讲今天一定要打完，全部的院所都是，全部的院所都是。所以我们下面这边有回了，因为今天比较晚了，大家已经陆续下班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就不领疫苗了哈。就是如果明天还可以领的话，再跟我们说。隔天新闻就爆出来了哈，就爆出好心肝事件了哈，好心肝事件。那对于整个事件的过程，其实我们事实上就用刚刚这种方法有跟大家交代哈，就是我们领的85瓶的疫苗，事实上都有一定的先后过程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第一次的40瓶是经过讨论，他希望我们能够打医师人员，那还有每一个单位2个的行政人员，共22名，所以我们有413个人要施打。所以他拨给我们40瓶，可以打440个人，所以应该是够的哈。那之后第二次的10瓶，第三次的15瓶，第四次的15瓶，以及第五次的5瓶，我们刚刚都清楚的跟各位交代哈，这个部分都有所有的截图做佐证哈。